你一定知道您的出生年龄，但是那个能够代表你的健康年龄吗？今天就是要跟各位介绍，结合了哈佛大学、耶鲁大学、杜克大学以及奥塔克大学的共同研究，帮你找出你的真实年龄。欢迎您来到心灵咒语我的频道，我是星际律师和正品医师王丽慧。今天来到我们第32届美国抗老暨再生医学会世界大会专辑的第二集，要跟各位介绍的是呢，运用最科技最新的方法来检测出你的真实年龄。我们知道呢，人类一直以为啊，只要把我们的遗传密码全部破译，我们就可以知道人类所有的秘密。只要知道你的基因，你就知道你会不会生什么病啊，你可以活多久，你可以有什么潜能。所以呢，从1990年开始呢，就有了这个 Human Genome Project， 就是人类基因组计划。这个计划在2003年的时候已经完成了。人类身体里面啊，所有的基因核苷酸的序列60亿个已经全部都解开了。那么是不是从此就解开了人类生物学所有的秘密呢？答案是没有。因为呢，当我们把60亿个基因序列全部检查出来之后，我们发现啊，一个人会生什么病啊，还真不是跟他的遗传完全有关系。遗传只能够占20%，另外的80%全部都是后天的影响。也就是我们跟各位介绍过表观遗传学，你的遗传基因不会改变，但是呢，基因要不要表现，要不要放大表现，要不要跳过去不表现，还是要保持沉默，这个完全都跟你的后天有非常大的关系。那今天跟各位介绍呢，一个事情我们要先了解，叫做甲基化。甲基化就是一个单一碳原子的移动，单一碳原子的改变，就会造成了这个东西完全的不一样。这是一个结构，假设呢，这个是一个精氨酸，然后呢，它加了一个碳原子后，它会变成 creatine 肌酸。精氨酸跟肌酸两个一样都是氨基酸，可是它们的功能完全的不一样。所以要今天跟各位介绍甲基化这件事情呢，然后我们要来看 DNA 的甲基化。讲到我们的真实年龄啊，我们就不能够不知道甲基化这件事情。在2011年的时候呢，科学家就已经把 DNA 甲基化的年龄呢全部都定出来了。之后呢，陆陆续续的加入了免疫学的年龄，然后呢，加入了生物指标蛋白质的年龄，然后呢，加入了所有的各种研究的年龄，把它整个汇整起来。那所以你跟你的同年龄的人之间呢，虽然你们的出生年龄是一样的，可是你们呢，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个体，你们的老化速度各不相同。就算你们的遗传完全的一样，你们有80%的后天的因素呢，去使你的老化时钟或者说你的年龄时钟呢，完全的迥异于其他人，你的年龄时钟没有任何人跟你一样。今天要跟各位介绍三种不同的年龄时钟，第一个叫做 Omic Age， 是跟哈佛大学共同研究的。我们找到你染色体 DNA 上面100万个位点，然后呢，去看这100万个位点它们甲基化的情形，然后定位出来之后呢，数字算出来之后，我们要去跟生物资料库做一个核对，也就是我们需要大数据。那这个 Omic Age 它就是使用哈佛 Partners Biobank 这个生物资料库，这是哈佛大学他们过往50年啊储存下来的数千个生物样本的一个非常庞大的资料库。计算好你的之后呢，再去跟这个资料库里面的数字核对，然后去定位出来你是在什么样的年龄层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插入图表，就是呢，它的 X 轴是出生年龄，然后它的 Y 轴是 Omic Age， 然后呢，我们去做出来帮助你插入，看你应该是在哪一个年纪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，这个呢，就是它插入出来之后呢，它大约是在73岁左右，它事实上它年纪才67岁，所以它是比它真实的年龄还要老，老了大概有5岁这样。那他呢，就是在跟他同年龄的人当中啊，他是那个第73名啊，就是末段生就对了。那这个又是另外一个人，他的出生年龄的话是54岁，但是他的健康年龄呢，事实上呢 Omic Age 只有50岁，所以他就是比他的实际年龄年轻一点。那他是在他的同年龄的人当中呢，他是前面的第36名、哦、Omic Age 就是这样看。那接下来我们再跟各位介绍到的是 Symphony Age， 他整整用了5000个人下去研究，每一个人研究了他130个生物标记，我们叫做 Epigenetic Biomarker Proxies， 叫 EBPS、哦、我们可以看到他的 DNA 的白蛋白呢是在比较不好的红色这一边的 6%、哦、那比较漂亮的话是右边这个 100% 这里，所以它是属于比较低端那边不好的。然后再看它的血红蛋白的话，它也是属于这个左边这个红色这个部分是比较偏左边的、哦、那右边的话
绿色这边是比较好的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它是血球容积比，它是在 2%， 也是属于比较不好的红色这一边，不在绿色那个范围。然后再来是它的胰蛋白酶的话，它是在 87% 左右，也是属于发炎的一个状态，是属于红色这一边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它的肌酸酐呢也是在 91% 左右，跟同年龄的人相比的话也是比较高了一点，所以也是偏向于红色。这个 DNA 的葡萄糖酸盐的话呢也是在 81% 左右，这个也是属于比较不健康的那个部分。所以这个人的整体的 epigenetic biomarker proxies 的话看起来比较老，所以呢我们可以呢再往下看到用这样的数字去归纳出来的他的11个器官系统的年龄，他事实上是67岁嘛，然后他的肺呢是57岁，他的肌肉骨骼系统64岁，心脏65岁，免疫67岁，肾脏73岁。好，那么肾脏73岁就是高于他的出生年龄了，那这个患者确实他的肾脏功能是蛮不好的，已经到了肾丝球过滤速度大概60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看到他的肝脏是73岁，都是偏老，荷尔蒙75岁也是偏老，发炎状态75岁也是偏老，代谢状态76岁，脑78岁，再来血液81岁，全部都是偏老。所以这整个人呢，他的 symphony age 的话，我们可以说他是属于一个老化的状态。所以这个67岁的人，他整个看起来的话，他的交响乐年龄啊，从11个器官来看的话，他确实是偏老的。像这个是一个45岁的客人，他的死亡风险的话是 12.79%， 然后癌症是 4%， 中风是 5%， 糖尿病的话是 6%， 慢性阻塞性肺病 3%， 这个就很低，然后忧郁症是 3%， 心脏疾病是 7%， 这些疾病风险都很低。那同时这份报告还可以提供给你你的整个免疫的一个健康状况，看你的淋巴球 CD4 是 9%， 记忆型的淋巴球 CD4 的话是 3%， 也可以去看你的淋巴球 CD4 跟 CD8 它们之间的比例，那它的平均值应该是要 2.59。 那这一位呢45岁的客人的话，他是 1.42， 我们可以看到他是有偏比较低一点的免疫状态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端粒的长度，端粒的长度呢如果短的话就是老得快，那这一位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在蓝色的斜线之下，所以它的端粒是低于它的同年龄的人，就是它有老得比较快一点。然后再来的话，这个是它的健美的年龄啊，这是45岁，但是健美年龄呢是有偏高一点啊，老了1岁半。那再来的话是它的抽烟喝酒的状态有没有会有大的风险，那这一位验起来的话它抽烟的风险不高，就是有抽烟的，对健康影响也不大。然后再来的话是他的喝酒，喝酒的话就是会有高于 64% 的风险， 他喝酒的话他的风险会比较高一点，因为他是他同年龄当中的人会受损比较大的那个 64%， 就是你的受损的风险是比一般人多 64% 这样。这个是他的减重的反应啊，他这里就写到说这个人呢45岁这个人测起来他减重的反应，如果他是用控制淀粉啊，淀粉不吃啊，碳水化合物不吃的话，它的效果也不会太好，就是中间中间而已，效果不会很好啊。那这个也很准，因为呢这个45岁的人他确实呢一直很努力的在吃健康餐，可是体重管理一直没有办法很好，这一点也是很准。第三个我们来跟各位介绍的是 Dunedin PACE。 Dunedin PACE 的话，这个 PACE 是一个速度的意思，就是说你的老化的速度。那 Dunedin 的话其实是一个地名啊，它是在澳洲这个地方呢，在1972年1973年的时候，从丹尼丁这里选了大概1000多个人，一直的不断的追踪他们的生活形态，然后检测他们的健康状况，这样追踪了数十年之后呢，得到一个资料库，然后用这个资料库呢来做我们大数据的一个酶合的指标，做我们酶合的基础点。这个67岁的个体呢，他是酶合出来之后他的老化速度是大于1，他是 1.02。 那么大于1的话呢，在他的健康风险上面就会提高，他的死亡的风险就会增加 56%， 然后慢性病的风险就会增加 54%。所以整个看起来这个人他是老化状况比较严重，相对于我们去参照他的事实上的生活，也知道他是一个非常过劳的人啊，因为就是到处全世界飞来飞去，经常的要去调时差，然后非常的用脑，真的是非常的燃烧自己照亮别人。那到底验出来之后要怎么办，这个才是重点嘛。
我们现在讲了，因为你每一个人，就算你们是同样的年纪，你们的老化时钟、年龄时钟也都是独一无二的。所以如果我们可以帮一个一个人把它客制化呢，定位出来他自己的年龄时钟的话，他就知道他应该去制定什么策略，去改善自己的状况。首先呢，当然你就是要去制定一个计划嘛，怎么样去调整你的睡眠，调整你的饮食啊，调整你的运动啊，减缓你的压力这样。那饮食的话，有没有过多的糖分，有没有过多的加工食品，然后这个就是要去做一个筛选啊，做一个鸟瞰，然后去改善。然后再也是你的睡眠状况，你可不可以再更早睡更早起啊，因为你现在既然已经发现到已经都严重的影响到你的身体了，然后让你老了比较快，你的睡眠就应该要如何去做一个调整，怎么样可以去调到7到9个小时啊，然后能够是不要日夜颠倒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去看说你是不是需要去调整你的运动。如果呢一个礼拜要150分钟的中等强度的运动的话，你如果每一次只做半个小时，那你一个礼拜至少就要做5次嘛，而且要记得是中等强度哦，只是在公园轻轻松松的走一走，就是不能够算是中等强度。再来压力的管理的话呢，也许你就是可以去做一些瑜伽，一些放松，然后改变你的观念，然后你可以去练习冥想啊，训练自己正念啊，这些去调整你自己的一个压力状态。借由验出来你的真实年龄之后，我们真正要做的呢，就是后端的这些策略，然后呢，除了你的生活形态的调整之外，你也可以交给我们这些抗老的专家呢，让我们帮助你们来制定你们的健康策略，如何来调整你们的各个荷尔蒙的情况啊，或者是心脏的状况啊，肺的状况啊，肝的啊，这些保养啊，属于专业的部分那就交给我们了。